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中老年之音，希望大家都过得愉快。感谢您的订阅和忍耐，我们每天都陪伴您。有教养的女人，尊重刻在骨子里，宽容表现在行动上，体谅常挂在嘴边。她们用善意而温暖的目光看待世界，因为她们知道，要想获得什么，首先就要种下什么。反而那些没教养的人，到哪里都招人心烦。女人最没教养的8种行为，聪明女人千万不要这么做。1. 当众嫌弃丈夫。有些女人有这么一个爱好，越是在人多的场合，越要嫌弃自己的丈夫。她好吃懒做，不顾家庭，不干家务，工资低，做事少，一点都不体恤自己，等等，以此反衬她自己的辛苦和豁达。其实这样的嫌弃并不会真的让人感受到你的辛苦，反而在你的喋喋不休中觉得厌烦和尴尬。不要像祥林嫂一样逮到机会就大吐苦水，更不要把家务事搬到朋友面前讨论。有那些时间吐槽，不如吐槽下自己的见识和眼力，不如把这些时间花在真正有效的沟通和解决问题上。2. 检查丈夫手机钱包。很多女人对婚姻抱有一种幻想，老公都跟我结婚了，他的所有都归属于我，他的私人物品我都可以随时检视。他不让我看，就是有私心，就是行为有问题，就是不爱我，不爱家。其实即便是结了婚的2个人，也不能要求对方无条件地放弃自己的隐私。就像如果丈夫无故乱翻你的手机、钱包、银行卡，让你讨厌一样，女人去查看丈夫的手机，也只会让他觉得你神经过敏，惹人心烦。3. 琐事责骂小孩。小朋友顽皮不懂事，有时候当众闯祸在所难免。有的妈妈因为孩子犯错，不是耐心教导孩子应该怎么做，不能怎么做，而是为了挽回自己的颜面，不顾事情大小当场恼火，当众责骂小朋友。殊不知，这种时候，你的无节制发火只会比孩子的行为更让人反感。孩子犯错就当众责骂，只会显示出你解决问题的方式愚蠢，也粗暴单一。当时制止，事后教育，并不是把火箭送上天的难事，只要你肯想办法，有耐心。4. 放纵自家孩子。与当众责骂孩子相比，更让群众讨厌的是熊孩子。很多家长对孩子一味溺爱，任由他们在公共场所制造噪音和混乱，甚至闯出弥天大祸。而所有熊孩子的背后，必定有一对熊家长。孩子的行为是对家长品行的直接反应。人们不会和小孩子计较，却会指着那些大声笑闹捣乱的孩子说，你看他父母多没教养啊，自己的孩子自己不教，总有一天社会会替你教育他。5. 背后吐槽朋友。有些女人聚会不真心说说自己，交流感情非要2、3句扯到别人的是非八卦，小张浪荡，小李轻佻，说得跟真的似的。他们在这样的对别人评头品足中获得了自己精神上的满足，觉得一起吐槽的朋友才是好人，其实这正体现了这样的女人的没教养。重复其他人的糗事，议论别人的是非，贬低其他人的行为，看不到别人的好处、悠长和自己的境地，只能证明这样的人生活空虚无聊。所以要用低级的笑料来装点自己的生活，在通过贬低别人的过程中寻求自己的价值。越爱吐槽的人，自己越空虚无聊。6. 和朋友攀比。有的女人爱攀比，今天看见你买了个包，明天我一定要买个比你贵的。你买了一件时髦的衣服，我一定也要有一件。对外总说你们是好姐妹，其实还不是攀比心在作怪。还有老同学团聚，个个恨不得把家里最值钱的衣服首饰全部披挂上阵，
连工资都要虚报1倍。争相比较之下，原本纯洁的友情在岁月的冲刷下变了质，言谈中再也不是往昔的青春时光。这样的攀比无聊至极，回到家后卸下一身伪装，看看自己的存款，身边的丈夫儿女，如果日子过不好，来那些虚的又有什么意思？7. 对服务人员态度恶劣。看一个人家教怎么样，就要看他对爱人、对朋友、对陌生人的态度。这话一点不差，尤其是一个人对服务人员的态度，最能看出一个人的教养。那些对服务人员呼来喝去、不懂得尊重的人，多半也是生活中不得志的人，因此才将生活的不如意转移到他人身上，妄图在服务人员身上寻回失衡的自尊和享受。其实，要想获得别人的尊重，首先要做到的恰恰是尊重别人啊。8. 爱嘲讽别人。还有一种女人，不管别人说什么，她总要反驳一下来显示别人的没见识和自己的高调。你说谁谁谁长得美，她说她是香肠嘴；你说谁谁谁勤快，她说还不是因为她家里就那么菜；你说谁混得好，她说也不知道怎么乱搞。她还认为自己这样说话是率直随性，以此为荣。在这种人眼里，别人的好都是有问题的，别人的行为都是针对他不怀好意的，只有他是个玲珑剔透、看见本质的人。而事实却是，他们得不到好而口出恶语的酸葡萄心理，还要用真性情和直肠子粉饰自己的狂。家家有本难念的经，又当属婆媳关系这本经最难念。其实复杂的并不是关系本身，而是身处关系中两个人。人与人之间总会存在想法、情感、脾气、个性、三观的差异。如果在所有的关系中都存在这些差异，那这些问题显然不是婆媳关系愈演愈烈的根本原因。我想，婆媳之间应该也存在喜不喜欢的问题。婆婆就是不喜欢儿媳，儿媳就是不喜欢婆婆，由心而厌恶彼此，所有的小问题、小缺点都会被无限放大，并且会随着时间的流逝一一沉积下来。喜不喜欢是勉强不来的，无关类型、标准、感觉才是王道。当然了，最重要的还是两个人对这段关系的定义，有正确的认识，有正确的态度，以及能将其放在正确的位置上。婆媳关系其实是被两个人搞得复杂了。1. 婆媳关系就只是一种关系。你和你丈夫结婚了，他的妈妈成为了你的婆婆，你的儿子娶了媳妇，他的媳妇成为了你的儿媳。所以婆媳关系很简单，婆婆是丈夫的妈，儿媳是儿子的媳妇，并没有任何实质性的内容与联系。所以你要永远记住一句话，你和你老公是夫妻，你婆婆是你婆婆，你和你老公离了婚，你婆婆是路人。虽然不离婚，这种关系就改变不了，但不一定非要有相处的内容。毕竟她就只是你的婆婆而已，她就只是你的儿媳而已，谁都不要去绑架对方，觉得你是婆婆就应该怎么样怎么做，觉得你是儿媳就应该怎么样这么做。叫婆婆还是叫妈，也就是称谓上的不同，只需要知道有这一种关系就够了。就像你对某位远亲的态度，他是你的亲戚，只是亲戚，只是一种关系，不一定非要有什么内在的联系。说白了，就只是在你的生命与生活中多了一种关系，不代表什么，不要去放大了婆媳关系的意义。2. 夫妻关系才是家庭中的重点关系。婆媳关系从来都不是婚姻家庭生活中的重点关系，也不应该成为重点关系，毕竟这种关系是从夫妻关系延伸出去的，所以夫妻关系才是核心，必须要去维持和经营的重点关系。婆媳关系不好，不好就不好，
只要分开生活，你们各自有各自的生活。如果婆婆要闹，闹得你没法正常生活，这个一定要分割，是原则，不要把婆媳关系看得太重。总想着怎么才能维持好婆媳关系，不然自己的婚姻生活就乱了，这种想法和出发点就错了。当然了，女人要有这样的认识，男人更要有这样的觉悟，否则只靠女人一个人是没用的。为什么婆婆会影响到你的婚姻？其实只要你不在乎，婆婆就影响不到你。只要你能找到重点关系，至于婆婆怎么样，都与你无关。你觉得不重要，自然就影响不到你。反过来把婆媳关系看得太重要，那么你就会紧紧盯着婆婆的一言一行。3. 合不来处不来，大不了就不相处。婆婆与儿媳合不来处不来，这都很正常，互相不喜欢也都很正常。为什么？因为这段关系的建立并没有经过两个人的意愿，只是你嫁给了你的老公，他的妈妈马上变成了你的婆婆，只是你的儿子娶了媳妇，他的媳妇马上变成了你的儿媳。这种关系的建立是不由彼此的，实际上也确实是被动的，所以能合得来，这需要极大的巧合和运气。不像朋友和夫妻，从相识相知到相爱，是一点点相处，一点点认可，再到确定朋友关系，确定夫妻关系。你们都没有相处过，彼此间完全是陌生的，突然凑到一起，你不喜欢我，我很讨厌你，这很正常。合不来怎么办？不需要勉强，先承认合不来的事实，处不来就不处了，从此把婆婆当客人，面子上过得去就行，什么事情都不要较真，更不要去计较感情。你们都处不来，都没有感情，又偏要去计较感情，怎么可能不发生冲突，不产生情绪？4. 不要去贪对方的好处，划清界限。你应该有你的生活，婆婆也应该有婆婆的生活，你过你的生活，我过我的生活，有事互相帮衬与联系，没事各过各的生活，怎么可能会有矛盾？如果还有矛盾，就不是缺少尊重、接纳和宽容的事了，而是失去了分寸感、界限感、距离感。你总是要去越界对方的生活，这肯定会引发矛盾与不满。如果你不想让婆婆越界你的生活，你就不能贪婆婆的好处。既想贪婆婆的好处，又不想婆婆越界自己的生活，这是没有可能的事情。只要动了贪念，矛盾和情绪就会随之而来，哪怕你只是想贪一块砖、一张纸。既然婆媳之间不存在亲情、血缘、责任、义务，那么你有任何的期望，这种期望就是贪念，所以要注意。在婆媳关系中，很是重要的事情就这4件，只要能全部做到，婆媳关系就会变得很简单很简单，至少不会再影响到你的婚姻生活。很多时候，你总结出来的问题都只是表象问题，而非根本原因。婆婆就是婆婆，儿媳就是儿媳，永远都不要把婆婆当妈，把儿媳当女儿，因为容易因此而失去分寸感。降低期望，就不会有失望，没有失望，就不会有情绪。婆媳矛盾其实都是一点点积累来的，事实上也容易恶性循环下去。想着差不多就行，能做到差不多就行，没有多么复杂。如果还是搞得很复杂，就是两个人的问题。既然是两个人的问题，你或多或少都要有责任。写作是修心之道，愿与您共享智慧，无需回报，点赞与分享是最好的支持。有不到之处，希望您能在评论区给我留言，我会对每个留言回复。我也迫切地希望能与您就任何话题进行交流，让我们一同积累福报，感恩相伴。